好，换一题。在怀秋和张杰之间，只能选一个做你的陪伴，你会选谁？一百了，一百零三，一百零四，一百零五，一百零九，所以姐姐是不能问怀秋哦，112。OK 了，这个问题没有要回答吧？没要啊，没有，只是看那个反应。不是，你可以回答呀，你回答一下嘛。没有，他们两个都在朋友圈子里面是不可缺少的朋友。张杰只是去了台湾一次就这么重要了？我没有，他们私下也没有，因为刚刚他老婆都答应我了、啊，对不对？给我好好把握。你现在很缺朋友。你刚才这一段回答呢，我们也连线了张佑赫先生。还能连线？안녕하세요，还我九千，完全完全那个思密达。说到张佑赫，他好像真的是我在韩国就是只有不多的朋友，就韩国就张佑赫跟张娜拉，对，就说是他们两个。OK， 很喜欢姓张的人叫他们，刚好姓张啊，张杰、张佑赫、张娜拉、张娜拉。哎，这样我们快乐家族派一个，我们派海涛来，好不好？啊，我其实有一个问题啊，你问，因为很多网友朋友都说我女朋友长得像林俊杰，那你紧张吗？那应该是你来紧张啊，他人家，但是我也挺纠结的。那这样好了。姐姐问一下，如果一个女孩长得像你的话，海涛配得上她吗？这好难打，104。这跟我长得像我没有关系吧？其实她也是因为有一个很深的酒窝。这么说好了，就是你觉得一个女生如果长得像你的话，算是美女吗？女生长得像我？对啊。我觉得我挺美的。是啊。应该会蛮美的，因为很美，对不对？超美。那海涛配得上吗？这么超美的女生，海涛也挺帅的。幸好是没在我手上。真的不能，哇！他讲完这句谎言之后，心跳就开始上。海涛来。